郑总，我觉得其实认识他，我就时间真的过很快，不知不觉已经三年了。哇，他在我心中一直都是对朋友还有对身边的人都特别善良，然后很愿意帮助大家。平时都可以看到，就他也帮我们很多。然后他也是，虽然看起来是每天很开心嘛，可是我知道他其实心里是有特别很多心事，然后平时也不太会去表达出来的。所以我想在这里先跟郑郑说，就是你有我们，所以有问题的时候就尽量是打给我们。虽然我还没有到25岁，可是我觉得25岁是100年里面的就是四分之一，就人生可能就已经到了就是四分之一的部分，也算是一个特别标志性的一个节点。我希望你还可以，在25岁以后呢，就保持着你原有的那些那份善良，还有就对自己喜欢事情的那种热爱跟坚持。大家一定要听郑郑的新歌《线》哦，线，耶、yeah ，线，线 ，Check it out， 线。Happy birthday to 郑郑，郑郑新年快乐，郑郑生日快乐，再一次，没事，这样吗？新年快乐。3 2 1，郑郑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祝你生日快乐！呜。